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嘿，哎呦我去！哎呦，这大花被太漂亮了。今天小猪盖花被啊，真像样啊！现在才4点多，大集上就这么多人了啊！我妈和我大姨着急忙慌的就往前走了，怕猪肉卖没了。排骨多少钱一斤呢？排骨16啊！要一下，要哪个？来，要中间的人不行，这要那就都得带点这个。要哪瓣都行。俺们不卖牛排，牛排贵远了不卖。还有没有？那就来这些。我们看这么细，78块钱。这大半扇排骨78呀，挺合适的。这阿姨说这早市是兔子尾巴鸡，兔子尾巴鸡小呗。完了一会儿就完事儿了，就走了。啊，那早上你们几点来呀？他们3、4点钟就来了。 6点就走了。啊，一会儿就走了。啊，下车来就走了。这早市很快。咱们给1扇排骨包了了，还有我大姨还买了点棒骨，你那些花多少钱呢？我这些129加7加60， 189买了得10斤呗，10斤都得多，14、15斤。现在农村就算高消费了。是宰点豆角子，咱家这豆角老些了。一会儿做个小猪盖被，老长时间没吃排骨了，都馋了。这豆角摘一摘就一盆，前面园子还没进去呢，就在这块就摘的老些。掐一掐，一会儿中午炖豆角。看这小豆角都老细了，这样的才好吃呢。还没长成呢，就给揪了。吃命的呢。今天小猪盖啥被呀？这大蓟子这么大。今天盖的是鲜花，鲜花被。对，大姨拿手的。哎呀，这还抹点油酥。没见过这样的。这就是一个大花瓣儿。哎呦，漂亮这蒸熟的老带劲了。起锅烧油，倒点大豆油，还搁点大鹅蛋呢。都糊一块儿。今天小猪的被窝挺充实。这可是咱们东北的大丰收啊，纯的。先把豆角炒下，豆角炒切入了就给它盛出来。真好啊，这豆角。再来点油，搁上葱姜、八角、干辣椒，排骨下锅炒。来点酱油，来点十三香，把老汤倒里，把这豆角也倒里，土豆、南瓜、玉米也倒里，鹅蛋也调里，来点盐，花卷子搞上。大花被，像玫瑰花似的。哎呦，这一会儿熟了变大的老漂亮。有点不够，摆不下。这一锅满满当当的。这个真是满满一锅，这也太丰盛了。充实。盖盖开炖，15分钟开饭啊。咱妈切个红肠，我再整个小烧鸡儿。又要去哈尔滨了啊！等着10号早上还能给你们上这些小肚红肠、大鸡腿啥的。老盖了。这玩意儿现在天气热，不想那个啥，不想做饭，整点现成的好吗？正合适。昨天你再切一盘。这小鸡儿也老香了，这肉老入味儿了。哎，等不及了。就是小鸡儿中间这白肉都老入味儿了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嘿，哎呦我去！哎呦，这大花被太漂亮了。今天小猪盖花被啊，真像样啊！花卷子先出锅，这够大的了，这个啊。这一个都吃不了。
带劲，这大花哈。大鹅蛋也给老盖了，打点葱花。香啊，嘎嘎香。排骨都烂乎了都。进屋开饭了，满满一大盘子，还有一大盆花卷，太盖了，蒸的。太好了哈！上个鹅蛋，哎呦我去，今天这菜太可以了，大花卷、大鹅蛋、拿蛋大丰收、肠、小鸡儿，这大姨扣的干巴土豆啊，干煸土豆老好吃了。小凉菜。今天这伙子太硬了，一个能吃了不呀？这家伙这花卷可大呀！一人你俩吃一个呀？吃瓜吗？不是了，像火龙果不？哎呦，吸满汤汁儿。这里面不？哎呦，老盖了哈！这是面发的。好吃吗？不要，吃多点。不给。我得盖汤汁儿。小可爱挑了2块带脆骨的京排，精华都给你了，豆花卷。搞好了哈。我还能吃这个，这肉也真辣乎了。这个凉了好吃。对呀，你们可是疯了啊！凉了硬了行了。排骨也老辣乎了哈。脱骨了。这花卷好吃不爷？好吃。好吃哈。大花卷都吃大花卷，你俩一个我感觉好像不咋够。够了。小眼小土豆，搞好了。凉了就好吃了。你皮儿别扔啊，你皮儿最好吃了。王海龙吃东西不吃那个啥硬个绝的东西不吃。硌牙呀不行。对，咱爷爱吃鸡爪。这鸡爪给你。小鸡儿就是每一块肉都非常入味儿。什么上都有肉，你非得把它从来不吃这个鸡的，你今儿吃一个，好吃哈。你看我一口都不吃，这个好吃，都夸这个小鸡儿好吃。这肠也好吃。哎呀，小可爱就来吃的脆骨，好吃吧？好吃。今天老烂乎了是吧？开饭了，简简单单一顿，好几个菜，这美好生活太好了。